不管是大红色的螃蟹，还是有着卷曲触须的龙，个个活灵活现，精致可爱。这是山东青岛的民众为了庆祝元宵节特别捏制的豆面灯。像因为都是用金的。将豆面捏成各种形状后上色装饰，最后注入豆油，放入灯芯，在元宵节当天点燃，就可以招财纳福，趋吉避凶。使用完豆面灯还可以蒸熟来吃。而除了这些可食用花灯，元宵也是正月十五必吃的美味。今天我们准备了52吨的元宵。每天能卖多少？每天应该在15-16吨左右吧。每年都在这排队。这每年元宵排队都这么多人吗？每年都这样。想要吃上一碗老字号元宵，一排就是一两个钟头。传统手工元宵热卖，新颖的造型元宵同样大受欢迎。亲自糊的，酱汤圆，哄孩子玩的。哎，一会儿会煮了吃了就行了。我要吃个5碗。奶奶为孙女特制麻酱汤圆，趣味造型果然在网络上引起热烈讨论。而这碗五彩剔透的水晶元宵也让人看了口水直流。还有业者推出猫爪肉球造型的汤圆，果然吸引不少猫奴买单。今年的元宵大战竞争激烈，看来不止好吃，外观也要够讨喜才行。记者唐一泉报道。